国产96B 坦克随同参赛队员再次征战俄罗斯，参加坦克2项比赛。作为目前解放军装甲部队的中坚力量，96B 坦克的性能究竟如何？用上得了战场、飙得过赛场来形容96B 坦克，再贴切不过了。作为96式坦克的最新改进型，96B 坦克相较于96A 的性能有了全面提升。首先，机动性更强，96B 解决了96A 坦克动力不足的问题，换装了功率更大的柴油发动机，以及先进的液力机械综合传动系统，实现了自动换挡和无级转向，不仅能提高坦克的加速性和转弯能力，而且还能显著降低驾驶员的操作负担，更适应长时间高强度作战需要。不仅如此，96B 的炮塔后部两侧还增加了辅助进气口及相应进气装置，不仅可以为发动机提供额外进气，增加输出功率，提升车速，还能让坦克在涉水时不减速，直接高速过水。改进后的坦克公路行驶的最大速度超过了每小时70千米，完全超越俄罗斯的 T72B3 坦克，与 T72B3M 坦克相当。火力方面呢，96B 式主战坦克沿用了96A 式坦克的火力系统，依旧配备的是一门国产125毫米滑膛坦克炮，能够发射多种弹药，例如发射国产第3代新型钨合金尾翼稳定脱壳穿甲弹，可以在2000米的距离击穿460毫米的军制钢板，也就是说，96B 坦克可以在2公里距离上打穿世界上大多数现役主战坦克的装甲。96B 在信息化作战方面呢也有很大的提升，其装备有先进的双通道炮长观瞄镜，改进的上反式稳向火控系统，使坦克无论在昼夜均具有行进间射击运动目标的能力，大大的提高了火力系统的射击精度和反应速度。比如在2000米距离上打击运动目标的时候，96B 坦克从搜索、发现、跟踪、瞄准到射击目标的反应时间只需要6秒，而且在高速行进状态射击也能够精确地命中目标。另外，96B 坦克的防护性能也得到了加强，在复合装甲外面加装了 FS4 型爆炸反应装甲，对穿甲弹的防御可达到650毫米左右，对破甲弹的防御可达到1100毫米左右，防护性能呢基本达到了99式坦克的水准。可以说，96B 坦克的正面装甲防护力明显是超越了 T72坦克。除了装甲防护，96B 在车内还有完善的3防系统、自动灭火易爆系统，炮塔两侧装有烟幕弹发射器，车体侧面呢有热烟幕排放孔，所以96B 的生存能力是很强的。坦克2项比赛不仅是对坦克装备极限性能的挑战，也是武器装备很好的展销平台。从比赛表现来看，96B 不仅技术性能出色，可靠性也在逐年上升。这无疑为96B 坦克积攒了好口碑，未来或将在国际军贸市场受到青睐。我们也预祝我国参赛队能够在今年的坦克2项比赛中取得不俗战绩。据报道，考虑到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和比赛任务安排，中方还特别调整了此次参赛兵力的投送方式。中国陆军部分人员和装备从满洲里口岸通过铁路投送方式出境，大部分参赛和后勤保障人员乘坐运20和1276等军用运输机，点对点精准输送，减少运输途中与外界人员接触，降低疫情感染的风险。这也是中国参赛队伍首次搭乘运20运输机参加国际军事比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运20今年已经多次飞出国门，执行军事运输和人道主义运输任务。国际军事比赛2020在俄罗斯全面拉开帷幕，中方此次参加6个项目的角逐，包括坦克2项、安全环境、汽车能手、侦察尖兵、开阔水域和空降排。请教一下杜先生，中方参加的这几个项目有什么样的特点呢？哪个项目可能争取到好成绩？今年受疫情影响，虽然比赛项目缩水，中国参加的项目和往年相比有比较大的减少，但目前看呢，我们参加都是最难的项目，基本上能够把作战部队最难以及呢针对性最强的项目全部纳入其中，对于提高竞赛的含金量有重要作用。像坦克2项。基本上是地面装甲兵作战最核心的科目。如果能够在越障、射击以及呢其他方面有进步、有发展，至少可以表明中国陆军在地面传统作战能力方面依然位于世界前流。像空降排，可以把目前空降作战部队的短途出击、快速攻击以及呢很多的要素纳入其中。这也是今后地面作战、割裂战场进行纵深打击的重要发展方向。
另外像水上和其他的通讯项目，基本上也是各种保障以及特战相关联的一些项目。所以今年虽然参加的科目不多，但是离往年相比，无论是科目的难度以及呢今年规则的变化所带来的困难要多。所以今年如果能够获得好成绩，它的含金量要明显高于往